我常常幻想，长大后的我会是怎样的？从理想的学校毕业，发挥才华，实现梦想。真正的大单终于签约成功了。来，要多多向林正英学习，替公司卖命，争取更多的好业绩。Cheers。遇到一份完美的爱情，我的人生会像钻石一样闪闪发亮。哎，小心！你去说，都连续加班好几天了。真心姐，我们可以下班了吗？可以可以啊，拜拜，再见再见，辛苦了，再见再见，太好了，我们就是马奶锅好不好？好啊，想吃等一下，哎，我先订。喂，都几点了，你怎么还会在公司？我已经等了你五分钟了。对不起，我先立刻赶过去。五分钟不到我就走了。五分钟怎么来得及？我过去餐厅都要半个小时啊。喂，喂，半夜爱丁堡那边要看扣。你们这一组留下来准备。可是我晚上……我立刻就去准备。谢谢你们，真心姐，优秀。是。再留晚一点，准备一下开会资料。加油，早点做完，早点回家哦。从来没有人告诉我，原来长大以后，你可能只会做一份不怎么样的工作，谈一场不怎么样的感情，将就着过一段不怎么样的生活。不知道喜欢吃什么，小心好像在。我先给你，欢迎光临。加油，早点做完早点回家哦。看，就是他叫我们加班的啊，业绩抢劫也没有我的份。早上我们听到经理说要跟真心一样，靠腰是要跟他一样啊，工作不太薪水又不够用，他把公司当家人啊，公司把他当畜生。其实我觉得他这种人也是蛮可怜的啦，希望老了以后不会跟他一样。谁要跟他一样啊，我就很衰。我想，18岁的我，如果在街上偶然遇到这个女人，一定也会和他们一样，毫不留情的嘲笑她。Yabby Yabby，晚安，各位，我是光宇。你喜欢现在的自己吗？长大之后的我们，为了生存，会变得世故，容易妥协，甚至变得都不认识自己是谁。偶尔你是不是会怀念当时那个单纯勇敢做梦的自己呢？那个你现在还在身体里吗？而那些生命中很重要的人，你都还记得吗？